欢迎收看约电影，大家好，我是小林丝儿。今天和大家介绍一部温馨治愈的电影《海蒂和爷爷》。故事发生在阿尔卑斯山下的一个蚁人村庄。我们的小主人公海蒂虽然年幼失去双亲，但是他依旧天真烂漫，开心地度过着每一天。如今的他和姑妈生活在一起，可是姑妈对他很是厌恶，于是将他送到了在山顶生活的爷爷家。初次见面的祖孙俩并没有我们想象中的那么温馨，反而脾气古怪的爷爷拒绝收留海蒂。就这样，海蒂无奈地在羊圈度过了风雨交加的一夜。第二天一早，爷爷找到了牧师，让他决定海蒂的去留。可是牧师需要外出工作，爷爷只好将海蒂带回了家。因为爷爷一个人长期生活，所以屋子的家具只够自己使用。无奈之下，海蒂只好住在了铺满干草的阁楼。接下来的几天里，爷爷每天都会给海蒂准备好新鲜的羊奶和干面包，然后让小羊倌彼得带着海蒂上山牧羊。来到山上的两人虽然彼此陌生，但是孩童的天真和舒适的天空让他们瞬间融入。他们会一起模仿土拨鼠的叫声，一起从山坡上一滚而下。渐渐的，他们成为了知心玩伴，而彼得觉得自己可以对知心玩伴袒露自己的秘密，于是告诉了海蒂他爷爷杀过人的流言蜚语。返回家的海蒂满是疑惑，最终决定搬进羊圈睡觉。爷爷瞬间明白这是彼得说了什么。爷爷拉着海蒂的手臂告诉他，不管遇到任何事情，你都必须学会相信自己的眼睛。海蒂抱着爷爷说了句晚安爷爷。一瞬间，老爷子坚如磐石的内心瞬间破碎，原来我还有被爱的机会。于是爷爷第二天就为海蒂做了一把椅子，让海蒂有一个温暖舒适的家。不久，阿尔卑斯山被大雪披上雪白的外套，海蒂和爷爷只能在木屋中等待春天的到来。此时的海蒂满眼孤独，而爷爷为了让海蒂开心起来，为他雕刻了一只雄鹰，甚至驾驶雪橇和海蒂一起滑雪下山。伴随着欢声笑语，海蒂来到了彼得的家中。久别不见的两个玩伴开心地抱在一起。吃饭时，海蒂看见彼得失明的奶奶正在吃着土豆，于是把自己的面包递给了奶奶。奶奶拒绝了海蒂，并且告诉他自己没有牙齿可以咬动硬邦邦的面包。就这样，时间转瞬即逝，海蒂期待的春天也如约而至。此时的姑妈光鲜亮丽地返回了村庄，她告诉爷爷自己为海蒂找到了一家条件优异的领养人。爷爷一听，瞬间暴怒，赶走了姑妈。姑妈不想放弃，毕竟自己长途跋涉，于是她哄骗海蒂离开了村庄。得知消息的爷爷急忙追赶，但还是让姑妈带走了海蒂。此时的爷爷是那么孤独无助，而姑妈并非善意地帮助海蒂，反而是将海蒂转手卖给了凯恩斯贵族，让海蒂给大小姐克拉拉当伴读书童。就这样，海蒂住进了富丽堂皇的别墅，也见到了瘫痪的大小姐克拉拉。因为母亲去世，克拉拉接受不了现实，一病不起，从此靠着轮椅生活。海蒂的到来让克拉拉的生活焕然一新，但是有一个人却对海蒂十分讨厌，这个人就是大管家。他认为海蒂粗鄙俗气，不适合待在高贵的别墅，而海蒂自由不羁的性格让他获得了克拉拉的友情。他带着瘫痪的克拉拉穿越了人山人海的集市，来到了钟楼之下。海蒂独自一人来到钟楼，可是这里并没有自己思念的阿尔卑斯山。与此同时，大管家发现小姐失踪后，发动所有人开始寻找，而此时的海蒂望着一眼看不到的家，独自伤悲。不久，海蒂和克拉拉被下人发现，带回了家。暴怒的大管家为了报复海蒂，禁止她吃晚饭，并且面壁思过。经过这件事后，海蒂决定离开这里。收拾完毕的海蒂打算离开，大管家看着海蒂直接阻止了他的行为，而海蒂私藏的东西也洒落一地。原来海蒂并没有忘记彼得的奶奶。不久，凯恩斯一家返回，大管家把海蒂讲的是一无是处，想要凯恩斯一家赶走海蒂，而奶奶却说再看看。通过对海蒂的接触，奶奶发现她就是一个单纯烂漫的孩子，最终决定将海蒂留下来。可是没有接触过书本的海蒂大字不是一个，好在他天资聪颖，经过短短几周的学习就能对答如流。
这天深夜，别墅总会出现莫名其妙的声响，大家都以为这是灵异事件。经过调查之后才发现，海蒂因为过度思念家人，从而出现了梦游的行为。医生告诉凯恩斯，必须把海蒂送回到亲人身边，否则后果不堪设想。最终，凯恩斯决定将海蒂送回家中。可是克劳拉得知消息后变得暴躁不安，毕竟自己唯一的玩伴就要离他而去。气愤的克劳拉怒斥海蒂为何要离他而去，而海蒂只是将自己的木雕雄鹰交给了凯恩斯，嘱托他一定要交给克劳拉。不久，海蒂返回了村庄，而他将自己偷藏的面包交给了彼得奶奶。最后，海蒂奔向山顶，见到了自己朝思暮想的爷爷。就这样，海蒂继续着自己安逸而自由的生活，而他也经常会给克劳拉写信，告诉克劳拉自己对于他的思念。不久，克劳拉在凯恩斯和奶奶的陪伴下来到了这里。克劳拉和海蒂开心地嬉戏打闹，在夜晚对着窗外的流星许愿。由于海蒂陪伴克劳拉冷落了彼得，吃醋的他居然把克劳拉的轮椅扔下山崖。失去轮椅的克劳拉只好被爷爷背着来到山顶。这时，一只蝴蝶落在了克劳拉的脚上，他想要追逐蝴蝶，谁曾想居然意外站了起来。不久后，凯恩斯和奶奶一起前来看望克劳拉，他们看着克劳拉和海蒂一起漫步走来。此时的凯恩斯潸然泪下，激动地拥抱着克劳拉。离别时，奶奶告诉海蒂要学会寻找让自己快乐的事情。有一种电影没有惊心动魄的场景，没有尔虞我诈的内心独白，仅凭着对美好事物的向往，令人得到心灵的净化。有一种电影用秀丽的风景和甜美的笑脸治愈了我们苦涩而无奈的生活。愿你我能够治愈自己，同时也去默默地治愈身边的人。好了，今天的故事就说到这里，如果喜欢我们的视频，就来一波点赞收藏加关注吧，拜拜。